难道你非让我死，你才能相信我吗？我没工夫跟你闲扯，我走了。阿静，姐姐，姐姐，姐姐，高桥。怎么，出什么事了吗？我想了一下，我不准备把他送到孤儿院去了。哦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我不去孤儿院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高桥，你要想清楚啊。我已经想得很清楚了，我准备照顾他，要教他念书，以后还要教他做古文呢。还是高桥叔叔好。哎，糖果，你不是想看戏吗？太像了，有没有打的？当然有打的呀。嗯，姐姐，你要不要去看戏啊？姐姐不去了，你们去，姐姐还有事。快走啊，要不然姐姐又把我送到孤儿院了。叔叔不让，谁敢把你送到孤儿院去啊？走，看戏去。嗯嗯，那我们走了。嗯，快走走。高桥他真傻。傻？一个大男人怎么能带孩子呢？他是傻，可傻得可爱。阿锦，多么有责任的一个男人。哎，阿锦，你是不是要去日本了？那我陪你去吧。你是不是要去找龙头啊？你一个人去挺危险的，我想有个人保护你比较好。如果你有功夫的话，还是留下来保护高桥吧。保护高桥？你不愿意吗？你为什么永远想着他呢？那是因为他把你当成好兄弟。兄弟？他把我赶出家门也算是兄弟吗？他是为了你好，他煞费苦心地想救你，这份苦心你从来没有体谅过吗？我没有。好好想想吧。天空有孙猴子呢。真的？嗯，真的。好吧。好。停！别唱了，别唱了，给老子唱一段十八摸。什么？长官，
您刚才说什么？小女子没听清楚。听不清？我看你是装不懂。老子要听十八摸，哎，唱好了，我重重的有赏。这位长官，我们是唱戏的，没见过世面，不知道您这赏有多大。好，让你瞧瞧我那瓶子呢。哎，啊，刚买的古董，哎，1000块大洋。哟，1000块可以买一栋大房子了。是啊，哎，这叫雨过天晴，是宋代钧窑的瓷器。哎，你要是给老子唱了十八摸，哎，他就归你了。哟，这可真是大手笔啊！快唱吧。长官，这年头古董可难说，谁知道您那是真的还是假的？你要是说出他哪儿假，嘿，我算服了。我们是唱戏的，不懂古玩。哪位爷，您帮着看看。好啊，谁给看看？啊，谁给看看？你看看。啊。哎，谁看？没人说是假的，就是真的，你就得给老子唱十八摸。哎呦，你倒像个行家，你说说，这是真的是假的？假的。假的？你可要看仔细了。那你替我看看，这是真的假的呀？假的。这是我祖宗八代传下来的，会是假的？八代也是假的。今儿个你不给我交代清楚，别想走出这戏园子。宋代钧瓷呢，有个特点，油层厚，胎气重。而您这瓷瓶，一掂就知道手头不够啊。这叫雨过天晴，你看这釉啊。只有宋代钧窑才烧得出来。雨过天晴呢，是利用氧化铜和氧化铁在烧制过程中颜色不同，形成蓝中带红的色釉。而您这瓶子油层薄，看起来死板不自然，所以是假的呀。好，你懂，算你懂。拿上瓶子走。嘿，嘿，哎，慢点，嘿嘿，别砸了。多谢了。我们接着唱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哎，千年国宝大展览啊！千年国宝大展览！哎，中国人不怎么看啊！圆明园十二生肖铜像大展览，圆明园的啊！哎，来张票吧，来张票吧！中国人不能不看啊！千年国宝大展览！哎，买张票吧，大爷买张票吧！千年国宝大展览呢，也是长知识又长学问，还给中国人争气。哎，您来张票吧，您看看吧。啊，哎，千年国宝大展览啊！千年国宝大展览啊！哎，圆明园十二生肖铜像的大展览啊！我就知道你会偷偷跑到这儿来。我是来看展览的，干嘛要偷偷来呀？你一定忍不住想偷偷看一下喜悦格格的照片。对不起，我是来看展览的。你一定是想知道婴儿长得是什么样子。你还真聪明啊。你想知道高桥喜欢的女人到底长得是什么样？婴儿的照片我早就看过了，
用得着来这儿吗？你已经看过了。是啊，我看过了。看过之后，我才明白，我永远都比不上婴儿。阿静，我告诉你，婴儿再好，他已经死了。你说什么？我的意思是说，高桥他还是喜欢你的。我的事情不用你管。阿静，我说的是心里话，高桥的心思我知道。你给我出去。这里是展览会，我也可以进来。那你最好离我远一点。小姐，我是孟佳期。好，请坐，请坐。看茶来了。小姐卸了妆以后，整个都不敢认。是不是卸了妆，人更丑了？你认不出来了？哪的话。请问先生尊姓大名？无面小卒，不值一提。先生不留姓名，更令人敬佩。他叫高桥喜。哎，唐姑。高桥喜，您是日本人？对，有什么不妥吗？刚才欺负我的倒是我的同胞，真令中国人惭愧啊。有些中国人不爱这个中国，不过我倒挺爱这个国家的。先生此言真令人佩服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带酒聊表谢意。哦，不敢当。千年国宝大展览啊，千年国宝大展览啊，精彩无比啊，千年国宝大展览啊。哎，哎呦，哎，请你去看看吧。哎，精彩无比啊。哎，充满了民族血泪啊，去看看吧。啊，一定要看啊。哎，进去进去进去啊，千年国宝大展览啊，千年国宝大展览啊。哎，一定要看一看啊，精彩无比啊，千年国宝大展览啊，充满民族血泪啊，一定要去看一看啊。谢谢，哎，去看一看啊。云总，您是要的一条胳膊还是要条腿？他不是会看古董吗？我要的一双眼睛。走走。是。
官，别站着挡着我看戏。还想看戏？嗯。都别动，谁动打死谁。啊，长官，有话好好说嘛。你不要讲话。这位长官，干嘛那么大声呢？我觉得你声音特别好，特别适合在台上唱花脸。嗯，你这什么意思？把你眼珠子挖出来放在里面，我马上就走。你看看，你又跟我开玩笑了，没有眼珠子我怎么看戏呀？哼，害怕了？早知现在何必当初啊。要不这样吧，我找样东西代替一下。没那么便宜。你觉得这张够分量吗？一张名片就想打发我走啊？今天非教训你不可。吕座，你瞧，军部，我可以看戏了吗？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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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可以，拿着拿着。啊，闪开闪开闪开，开戏开戏。哎，来来，开戏了开戏了开戏了。等等。哎，啊，对对对，走走走。看戏吧。高桥先生，嗯，你什么时候又变成前沼大佐了？哦，在一次酒会上，我认识了他，他给了我一张名片。哦，高桥先生，您可真会骗人呢。也许这是对付他们的最好办法。看戏。好好好好好好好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们的记号。那是你们的人？是二嫂派来的。你带上这个冲出去。那你呢？我跟他们拼了，出去。哎，他怎么有黑帽子？四个都是我的同伴，他们要杀你，就是我的敌人。张丽，你真的退出组织了？这四具尸体就是见证。快走吧，张丽，快。今天呢，要是没有张丽，我就完了。好兄弟，欢迎你回来。张丽，你瞧瞧，你回来，他有多高兴。哎，糖果呢？糖果。糖果。张丽叔叔。来。糖果。糖果，这只大船送给你。哦，今天晚上跟叔叔睡吧。不，我要跟姐姐睡。不对呀，为什么你叫我叔叔，却叫她姐姐啊？姐姐年轻，你老了。你这小鬼啊，嘴巴还挺甜的。糖果，今天晚上就跟张丽叔叔睡吧。我告诉你啊，他有一肚子好故事，包你听不完。是啊。嗯，我只听大侠的故事，你有吗？大侠，你知道吗？今天啊，张丽叔叔救了阿静姐姐，他竟然一个人打四个人，你想他不是大侠吗？
真的？嗯。我不信。怎么不信呢？嗯。他一点也不像。嘿，你这小鬼，你倒说说大侠是什么样子啊？我当然知道，大侠的样子就是高桥叔叔那样的。唐果，你看张力叔叔那个威风劲儿，他不就是大侠吗？嗯。他像给大侠背刀的。唐果，不许乱讲。没关系没关系，我回去睡了。早点休息吧。过来，坐好了，你可好好听着啊，我警告你啊，以后不许跟张力叔叔这么说话，听见没有？我这不是帮你吗？你帮我，帮我什么呀？啊，过来过来。嗯，怎么，他不是跟你抢姐姐吗？他想和姐姐好。去去去，胡说什么呀？真的吗？小孩懂什么呀，睡觉去。睡觉去。好吧，我回去睡大觉，你们两个慢慢谈。谈什么呀？谈爱情啊。这你看他啊，对了，过两天我要回日本了。你想去日本把龙头带回来？图纸已经找到了，我想早点把龙头带回来，你就可以早日破解龙头之谜了。可是你也知道，现在军部正在抓你，如果你回去的话是很危险的。危险什么时候没有啊？只要龙头在就会有危险。你这么走我觉得不放心，要不让张力陪你去吧。你不陪我去吗？我在这还得开店呢，再说我走了糖果谁来照顾呢？好了，你就不能说两句好话，哪怕是骗骗我。我怎么能欺骗你呢？其实我想说句真心话，张力对你挺好的。你说什么？你想想，他今天为了救你，完全是不顾自己的生命。行了行了，我不想听这些。今天我去博物馆看龙头展览了。你知道我为什么去吗？你去看龙头去了。真的龙头都在我手上，我何必去看那仿制品呢？那你去看什么去了？西月哥哥，我想看看他长得什么样。你不是曾经见过他的照片吗？我已经忘了。其实忘了就好。我知道你心里只想着他。如果婴儿还活着，他一定到了日本，我会帮你找到他的。如果他没有死，我一定会把他带回来的。怎么还没睡？高桥，你不能再这样下去了。说什么呢？你一定要忘记婴儿。我知道忘记自己的心上人是很不容易的，可是婴儿不会再回来了，你要重新开始新的生活。谢了。不过你以为我是因为婴儿才拒绝阿静的吗？你是故意要伤害阿静的，连我都看出来了。不，你错了。说句实话，我不爱他。嘘，小声一点。
让他听见多不好。张丽，我求你件事。别说求，你说吧。阿静要回日本，这一路上很危险，我想让你陪她去。去日本，我也跟她提过，可是她不同意。她让我留下来保护你。保护我？哼，我这么大个男人，还需要人来保护我吗？我希望你一定把他和龙头一起安全地带回来。我知道，就算为了我的国家，我也会拼命的。当时你在现场，阿静在里面，我怕会打草惊蛇，所以就一个人躲在外面。他们全死了，四个人全死了。阿静不是一个人，我早就提醒过二嫂，她是去接头的，一定有帮手。他们四个人全是高手，十个人也不是他们的对手。除非有人出卖了他。谁？你说谁？除了你还有谁？你要干什么？你拿着枪，如果你认为是我出卖了兄弟，就杀了我。你以为我不敢吗？拿去吧，四个人身上的子弹不是你这把枪上的子弹。二嫂连枪的型号都查出来了。要是不查出型号，你早就没命了。原来二嫂是想看我的枪。那把枪是日本军部指示的。军部？军部还有阿景的人，他到底是什么人呢？不管他是什么人，他都得死。四个兄弟死了，我得为他们报仇。你一个人吗，二嫂？是啊，就我一个人。我来帮你。我知道你下不了手，要你帮我，我的行踪你全了解，我还杀得了阿静？我才没那么傻呢。这个挂摊儿我也不摆了，你也用不着再来找我了。那我们以后怎么见面？我们不用再见面。站好了，转过去。转过来。我觉得你啊特别像小 K。 阿静姐姐做的。你说这衣服是阿静姐姐做的？对啊。看不出她真有两下子啊。阿静还会做衣服。还有你的。这是我的。对，咱们俩都有。张丽叔叔没有，快去试试吧。真是给我的？对呀，快去试试。哎呀，别不好意思，快去吧。那我就去试试。这阿静真是干嘛这么客气。快点你看，快去吧。好，我去啊。嘿，快去。我去。嘿，莫阿姨。小糖果，你在家呀？莫阿姨，你是怎么进来的？你是来看高桥叔叔的吧？我看门没关，我就进来了。我今天呀是专门来向高桥叔叔道谢的。他在家吗？在。
正在里面试衣服呢。啊，阿姨，你进来吧。来，哎，好。你坐吧，阿姨。好。阿姨喝茶。谢谢，糖果真乖。糖果，送给你的。我不要。是糖果。糖果？嗯，那谢谢。打开吃吧，是日本的糖。我留着晚上吃。嗯，达健姐姐回来一起吃。真乖。咚咚咚咚。嗯嗯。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就当我是不速之客吧。你怎么找过来的？我没给过你地址。高桥写在日租界里是很有名气的。你是研究龙头的吧？龙头不敢当，龙头是一门很深的学问，我只是个门外汉。您太客气了，有人拿了个假龙头到军部去，不是被您看穿了吗？这事儿你也知道。那天我也在那酒会上。这么巧，难怪我一直觉得您面熟。那天回去以后，我跟干爹一说，他认识你。你干爹？就是红光阁的苗老板。哦，苗华亭，那可是天津大名鼎鼎的古玩商啊。所以说我们很有缘呢。没想到小姐对古玩还沾点边。我有点钱就买古玩，以后还要请高桥先生多多指教。太客气了，以后用得着高桥的地方说句话。我看上了明代的一个笔洗，正要请教先生。好啊。我去。喂，姐姐，姐姐，你快点回来吧，家里又来了个阿姨，唱戏的。嗯，好漂亮啊。啊，你要坐船走？嗯，我也要去。哎，喂，阿静，怎么了？你要走？什么？龙头？哎，阿静，你在原地等我，我马上过来。啊，一定等我啊。啊，对不起，我有点事情得出去一趟。你有事，我就不打扰了，我先告辞了。哦，不不不。我想麻烦你一件事，我正好出去，你帮我看着他行吗？啊，行啊，反正白天我也没事。谢谢你，糖果，要听阿姨的话啊。嗯，拜托你了。啊，没关系。阿姨，好，我们来吃糖吧。嗯。阿静。高桥。你真的来了？你怎么说走就走啊？不是说还有几天吗？干嘛这么快就走？本来是想住几天再走的，但是今天有一张退票，所以我就临时决定。阿静，你还在生我的气？没有，我只觉得我留下来会给你带来危险。可是你走的话会把危险带走。再说了，如果军部的人在船上的话，他们下手你根本逃不掉的。你放心好了，现在他们等着我去找龙头，应该不会下手的。什么意思？你家的电话被窃听了。哼，我们家电话被窃听了？对，我在电话里故意说我要去找龙头，所以我想现在船上肯定有很多人在等我。你故意引走他们？我想我匆匆忙忙去日本，他们会信以为真的。你知不知道这么做很危险？高桥，你记得我身上的密码吗？记得。等我走以后，
你到红光阁的古董店去。红光阁？龙头就在那儿。你是说，龙头在红光阁？没错，龙头一直都没有离开中国。阿静，你又放出一道烟雾。当年荒木大佐把龙头交给了我，我想了很久，我还是觉得放在这儿最安全。所以军部一直在找你，好像他们已经猜到了什么。其实不光军部啊，钱穆雍和夫人最后也猜到了。你是说义父也知道？我奉命来中国，要寻找三样东西：龙头、图纸和钱穆雍。如果钱穆雍答应跟我一起去日本，我就会取出龙头，带着图纸东渡日本。现在，你依然可以这样做。你也是日本人，龙头交给你，由你决定如何处置。高桥，保重。阿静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荒木大佐是我的特别助理。张丽，二嫂，你不能杀他。果真是你，二嫂，你跟大哥是看着我长大的，我不忍心伤害你。张丽，别说那么多没用的话，今天做个了断吧。你要阿静，就开枪。二嫂，我真的会开枪。好啊，开吧，开枪才能阻止我。二嫂，我爱阿静。你这个没出息的东西，我不能没有他。开枪啊，你这个胆小鬼。你是谁？你光天化日之下抢民宅啊！说什么呢你？你是不是进来偷东西，贼喊捉贼啊？我是贼，你才是贼呢！别吵！我给你珠宝，还有戒指，包里面还有。你少跟我来这套，走到徐云普房去。走！谁呀？这么吵！唐果，快跑！叔叔阿姨，你们玩游戏呢？啊，你认识他？他是谁啊？哎呀，这是张丽叔叔，这是佳琪阿姨，你们干什么呢？原来你不是贼啊！你不是强盗啊？张丽叔叔啊，不是强盗，他是给大侠背刀的。哎，去！谁是给大侠背刀的？我是拿枪的。对对对，前两天呢。还砰砰杀死四个坏蛋呢。拿枪的，刚才你向我开的枪。不是，是别人开的枪。谁要杀我？那个军阀？对，
就算是吧。哎，你没伤着吧？没有。打中这个铜镜了。不会吧？糖果刚才睡着了，我闲着没事，东摸摸西看看，就看到这个铜镜了。我刚想拿起来，我才拿起来，就听砰的一声，吓死我了。难怪啊，这是铜镜救了你。他还在外面啊？嗨，放心吧，有张力叔叔在，什么坏蛋也不敢进来。糖果，告诉叔叔，姐姐呢？姐姐去日本了。去日本了？糖果，你是不是又在骗叔叔啊？姐姐都没有告诉叔叔。嗯，真的吗？他去告诉高桥叔叔了，高桥叔叔还去送他了。他告诉高桥了？只告诉高桥了？不信你问佳期阿姨，没准他们俩已经上船了。糖果，来。他居然跟高桥走了。他怎么了？他想和姐姐好，姐姐不理他。你什么都知道。哎，你疯了？我是不是很差？什么？我是不是不如高桥？你。